这是今天中午一点左右，由浙江海宁电视台在老岩仓最佳观潮点拍摄到的镜头。画面中大家可以看到，由西向东的怒潮飞越了海塘，一路拍打着堤岸迎面飞奔，汹涌的潮水甚至越过了防护网的铁丝网的顶端，最后竟然将一段近20米的海塘挡浪墙如同后面的铁丝防护网一起掀翻在地。而此时记者的拍摄位置仅距事发地点不到10米远，幸运地躲过了一劫。在现场，许多游客被突如其来的巨浪掀翻，被冲到了堤岸南面的荷塘里。回想起刚才发生的惊险一幕，大家都感到惊魂未定。跑起来就跑了，跑来不及了。然后呢？你坐那块干嘛去了？冲到下面去了。然后我就跑到这里，回头看了一下潮水，就冲了。从安装在堤岸上的监控，大家也可以看到这次潮水的无比巨大的破坏力。这次罕见的钱塘江回头潮冲毁了老岩仓两处挡浪墙的防护网，导致近30名游客不同程度的受伤。事发以后，海宁市警方立即采取了措施，组织医护力量在第一时间将受伤的游客就近送往各大医院进行救治。海宁台报道。